大家平安。即摆开始今仔日吟诗而乐。首先，咱来看494首，494首。这首吼，可能大家较无熟啊，较无熟。所以咱试看卖吼，咱第一节试看卖来。可能大家无啥熟吼，有时咱尽量开喙来唱看卖的，咱们对伴奏，咱搁来唱第一节，搁唱一摆，咱唱第一节甲第二节，吼，来。咱来看第三节吼，第三节有一寡歌词吼，较歹读吼，咱看 PowerPoint 第二行，拢受男性左右左右车强车强车强操纵，读起来无讲足直觉啦，车强咱看遐罗马字的拼音是车强来，咱看第四节第四节，来这第三行自然流露男女本性拄啊第三节的超强，甲这个车强，歹势车强迄个 O。然后咱有姓氏的吼，咱看迄个 O 顶悬无一点的，读做较轻的然后一个 O 顶悬搁一点迄就是 O 长音 O 所以CHH 就像咱的吃迄个吃所以读做超强来咱搁煞接来看第二首。257首，求主奋兴教会。好，咱唱全首。
煞车，咱来看533首。533首，我真爱讲这故事，咱笑2节，第一节甲第二节。来，我真爱讲这故事，天天我妙的台，阮出去大的勇敢，已经大真爱。我真爱讲这故事，因为我在细心，我是安强的主，也给旁会的民。我真爱讲这故事，就天也讲这故事，永远是新的故事，少年听我的船。我真爱讲这故事，若想若有滋味，世间大风霜拢总甲这袂平。我真爱讲这故事，对这首大感动，所以不我所敬敬，望你来滴滴应。我真爱讲这故事，就天也讲这故事，永远是新的故事，少年听我的船。好，煞尾吼，咱甲落尾信息看一下啊。398首，好，咱笑一节就好，来。来，原来救主耶稣基督，显明阮天主病，以悲伤的受苦大好，听咱心手行进，听咱心手行进。好，今仔日的吟诗学到到这。请闭眼心来敬拜上帝。
全地着耶和华出欢喜的声，恁着欢喜的心服侍耶和华，唱歌来到伊的面前。恁着知耶和华是上帝，咱是伊创造的，咱也是伊的，咱是伊的百姓，也是伊草场的羊。着用感谢入伊的门，用阿乐入伊的院，着感谢伊，阿乐伊的名。因为耶和华是好，伊的慈爱到永远，伊的信实到万世代。咱三甲起立来吟圣诗，圣诗444首，444首对玛利亚出世耶稣。同心来祈祷，创造万物的主宰，阮到你的殿院，同心感谢学乐敬拜，互阮的生命换新。你有丰盛的慈爱，甲无比的救赎，阮要专心信靠。恳求主净化阮的心思意念，日日来进步，也求你保守阮的礼拜，得到好的教示，警醒捌道理。为阳光伫你，将注写世间正人，想述逐个人独一无二的恩典，毋是因为有甚物好所行，才得到啥款的恩赐，也毋是甚物人有够资格达到标准，摕较好的赏赐。上主要使到，互人会使得到偌济的聪明、智慧、本领，拢是出自主你的意思。阮袂使主动，毋免计较，阁无法度互相比较，只有谦卑接受，阁合适认捌上主对阮每一个人拢有特别的计划甲安排，着欢喜感谢阮所有的一切，尽力来回应，报答你所赏赐极大的救恩。台湾的新学教育发布是对1872年马介博士到淡水传教开始，栽培在地本地的传教者。台湾新学院伫淡水设立了后，煞来双连，佮搬到岭头，100多年来有教育请养真侪服侍主的牧者，受训练造就来牧养台湾的教会，佮尽心尽职固守主所交代的羊群。恳求主继续施因带领，供给因的需要，帮助因的欠缺。特别恳求赏赐开力，予新任院长、校长和领导学院、学校面对新的条件转变，有好的使命意向以及全备的信仰教育，荣光主的圣尊名。阮这人教会伫顶礼拜有选出新任的长老、执事。接续多无着外教会事工，
恳求主的神大大管握，加添因的信德，忠诚尽职主所交代的工课。阮也期待有搁较侪人参与，有一日当主呼召，就要出来服侍，三甲分担担当主的工。迄时帮助阮决意无提时，尽本分来行。检菜若还未准备好势，心内还无拍算，甚至是袂赴来逃避走闪。即时，互阮会记得早前古年来的西文，伊原本是徛伫路边，咧看经过受刑罚的人，怎去互兵丁拖去，替耶稣举伊已经无法度搁举的十字架。伊是不得已就出来，搁受勉强爱出力，甲主同行。后来受感动归主，有份伫初代的工，搁传承来补满基督所未尽的患难。呾头前有真侪阮无法度测度做准备的事项，无论是阮的身躯、心神、工作、日常生活等等，若亲像主的学生甲伊坐船共款，犹原有拄着狂风大影。总是阮通放心，上主的确要保守照顾，是阮拄着危险也遐及时的帮赞。恳求主的大能力甲阮伫地，互阮的欠缺加添气力信心，每日拢保守无离。即时要照主耶稣甲是阮的祈祷来出声，阮伫天然的爸。大概无尽，阿明，请坐。咱来看圣诗后面的启应文，启应文45篇，启应文45篇，咱三甲来交托。至圣者问：恁有甚物人亲像我？恁举目看天。一上主，伊调集万军，算因的少爷。因为伊有大气力，有大权能。雅各啊，你是安怎怨叹讲？以色列啊，你是安怎埋怨讲？你竟毋知上主是永远的上帝？伊袂夜嘛袂先，夜先的人，伊互因有怨气；少年人都会夜先。毋过，我靠上主的人会重新得到快乐，因会亲像鹰鸟体色飞悬。咱来吟圣诗，圣诗257首，圣诗257首，求主复兴教会，请咱起立来吟全首。
请坐。同心，搁来祈祷。主，若阮来到你的面前，交托凡所看如逐项，望得到平静，互阮的心灵通安稳自在。阮听上帝真理的话，内底有引带启示，甲督责提醒。主的光照阮头前路站，正手时刻扶持保护。袂跌到跋倒的迷路，好胆来进前，同心祈祷，靠主的名求，阿门。咱来看上帝的话，上帝的话记载伫新约马太福音第9章，马太福音第9章，咱要对16节看到17节。无人用无求水的布去补旧衫，因为布的迄块会甲旧衫抽裂，颠倒破搁较大空。嘛无人将新酒入伫旧皮地，若安尼做，皮地会裂破，酒流出来，皮地嘛歹去。新酒应该入伫新皮地，安尼两项就拢保全。第二位的圣经是伫路加福音第4章，路加福音第4章，咱要对18节看到19节。主的神临到我，因为伊应由我，我传好消息予散赤人。伊差派我宣布，受掠的得到透放，无看见的搁看见，受压迫的得到自由，宣布主恩惠的年。愿上帝的话刻条伫咱的心，行做头前的灯，路上的光。请希望诗班来献诗，恁着拍手。请带伊人牧师来讲道，对宣教进入解决。
牧师、立牧长，各位兄弟姊妹，大家平安。这个礼拜是宗教改革纪念主日，伊的起头就是要来纪念马丁路德伫1517年10月31日，伫威登堡大学伊教堂的门口口去打95条抗议文，当做改革中的教会所要效念的。是加尔文伊伫瑞士所领导宗教改革的运动。总是各位恁敢知，因两人的宗教改革其实拢甲宣教有牵连。马丁路德伫宗教改革的初期，伊就主张基督徒应该犹太人来宣教。伊伫1523年有写一篇耶稣基督。生做犹太人，伊讲到，而且伊讲到讲，托尼基人伊的崛起，伊的兴起，是为着要来架势已经堕落、已经歹去的基督教王国，所以爱用福音，毋是用武力来对抗托尼基人。所以路德的宣教观甲伊的教会观是一体的，教会牧养。以及福音的宣扬，就亲像人格的两边是一体，所以伊的思考就是宣扬上帝的道，互人归正，归正了后受册未信者来宣扬上帝的道。这是马丁路德伊的教会观甲宣教观。若是讲到加尔文，有人讲加尔文伊的有定论。限制了教会宣教，因为会得救未得救，早就听到好势啊！啥事就爱搁去传教。总是伊所传扬迄个天职论，甲万民拢做事，伊有强调非圣职的宣教，就是讲一般平信徒的宣教，以及生活宣教，甲职场的宣教。所以1543年，加尔文有写一篇《论改革教会必要》。伊看到基督教的基础受到威胁，什么基础？就是敬拜、人的救赎、圣礼典，甲教会特殊，才会受这基础受到威胁。所以爱倒来到圣经，来互教会搁一改也伫正道。伊的后继者，伊的线接的人，对日内瓦提遣真侪宣教师去到法国。美洲、印第安人，到有迄个亚洲的族群，有真出名的，亲像 Tennant， 伊起做牧学院，就是后来普林斯顿大学的前身。迄个非洲迄个克里威廉，伊去到伫印度宣教。Livingstone， 伊走去非洲宣教。马里逊，伊伫中国宣教，而且印中文的圣经。Edison。伊去到缅甸宣教，然后 Edmond 伊就是头一个回教徒宣教的使徒。教会是安怎爱改革？因为伫新约圣经中间，咱嘛看到耶稣不断地指责彼得、保罗咧纠正哥林多教会，因为基督徒永远是罪人。所以教会需要不断来改革。有一个笑话安尼讲，有一个人暗时咧困，迷茫家己过往，有一个天使来接伊，开去一个所在，互伊看两个所在，天堂甲地狱。大先天使互伊看天堂，哇，天堂真水，有真侪花园，有真侪果子树，总是人真少，因为上天堂的人无讲介济，所以伫迄个所在，咱想一介无聊。伊看到讲，生得真水，袂歹。然后天使阁互伊看地狱，哇！地狱内底人拢真欢喜，伫迄个所在咧跳舞，阁听大声，有啦克咯。所以天使问伊讲：你要去倒位？伊讲：我要来地狱，我要去地狱，我要来地狱。到地狱了后，伊发现真正地狱甲伊早所看到完全无共款。是安怎会无共款？因为世界全火，遐涂骹烧甲安尼烧出，内底人毋是咧跳舞，是因为涂骹伤烧，所以伫咧丢来丢去，丢来丢去。
伊毋是咧唱歌，是因为伤小，所以哀叫。伊就抗议讲：天使啊，哪会安尼？你甲我骗，你给我骗。天使讲：先生，拄拄你所看到叫做 Simple House 样品屋，你毋捌买过厝吗？有啥物人相信讲哦 Simple House 就是真正你要住迄个厝呢？咱你姊妹，教会是天国的 Simple House。咱伫这个世间就要显明上帝国荣耀。若是教会就亲像天国共款，一定有济人信主。总是教会若无亲像一个天国，有真济人会感觉用到这个世间较趣味。罗马书第12章第20节安尼讲，毋通学这个世界，只要你的心意变化更新，叫你体察什么叫做上帝好、顺全通欢喜的旨意。所以，咱来看今仔日头一句圣经节。马太福音书第9章16节到17节，拄好业长咧为着咱所读的圣经节讲着讲，无人将无，就是新的布，无求水的布，绑迄个天地旧的衫，因为这两个布，伊的弹性无共款，恐惊讲伊会脱离去，迄个衫甲布拢歹去，嘛无人将新的酒底伫旧的地仔底，恐惊讲迄内底。皮底仔就离开，水就流出来，连皮底仔就歹去。耶稣基督要强调什么？伊强调讲伊的新，迄个新的性命，甲新的价值，甲法利赛人因的旧的教育团体、宗教传统，因的形式是无法度相拄的。旧的批断、旧的思考、旧的框架，伊无法度来承受。上帝极其丰盛的恩典，上帝超过人想象的恩典，伊需要新的思想、新的批断、新的框架来内底，所以改变真重要，对每一个人拢真重要，而且改变是有可能，因为这个世间的进步都是因为咱愿意改变，总是改变爱彻底。哥林多后书第5章讲，若有人伫基督内底，伊就诚做新创造的人，旧的代志已经过，拢诚做是新的。那安尼要怎样改变？小间教会甲大间教会，各位你想看咩啊？对一间较快改，小间教会较好改，还是大间教会较快改？我即摆伫公理堂迄个所在教后西，要安怎改就安怎改，因为迄教会人数敢若50个人，要安怎改就改。总是一个教会愈来愈大间，一个教会愈来愈有规模的时阵，有可能咱就无啥爱改变了。所以爱宣告，因为若是改革了后才来宣告，而且嘛是宣告会当带来改革。咱拢知影，教会存在目的就是为着宣告。马太福音书第18章，耶稣上天讲，天顶地下所有的权拢赐予我，所以恁着去，叫万百姓做我学生。若无宣告，教会就无异象，无异象面就放肆。什么叫做异象？异象就是咱受到圣神的感动，会当看到别人看袂到的代志，看袂到的代志。有了异象，眼光就永远会当超过现在，看到未来的一个 image， 一个形象。为着要让眼光会当聚焦的目标，那安尼咱就必须不断来打拼。所以咱得救的目的，就是为着宣扬。教会毋是一间的建筑物，教会是一群有异象、有共款感动的人所组织的团体。所以，咱得着就是为着要来宣扬。彼得前书讲，如果恁是受到竞选的族类，要叫恁来宣扬迄个吊人出黑暗入光明的好的德行。有一句话安尼讲：掠鱼的人。若无掠鱼，因就会抢去。我有一个学生，过去我伫真理大学咧教册时阵，
有一个学生，伊的老爸是万里渔会的一个干部。有一天，甲去因兜所开的餐厅食饭的时阵，也在开讲。伊讲吼，伊就算讲风影搁较大，伊共款会出去掠鱼。是安怎去掠鱼？因为伊若出去掠鱼了后，整个大海拢我的。我出去了后，我坐船出去，整片大海拢我的。若是我2、3天无掠鱼，我的鱼会就开始冤家。无得掠鱼。人个目睭看无着异象，因就看到倒位，看到教会遐内底资源，就开始伫咧烧钱。一个无有宣教异象的教会，会成做一个产生纷争的教会。咱知影，耶稣基督其实就是头一个宣教师，宣教就是伊受着上帝差遣，到这个混乱的世界来报扬上帝消息。最后的姊妹，耶稣宣教，所以12使徒的团契建立，学生受差遣，两个去宣教，所以因得到医病赶鬼的能力。耶稣的名嘛传开，5旬节使徒领受圣神出去宣教，所以教会建立，而且因得到耶路撒冷人因的欢喜，所以咱会当看到是宣教。改变了教会，咱都听过一个故事，还是一个定律，叫做 Matthew Effect 马太效应、马太效应。这个马太效应，伊是对圣经马太福音书第13章，伊讲既若有，就要加添予伊，叫伊有春；若无，连伊所有的就要夺去。伫社会学，这个马太效应，伊所讲的就是伊的名声会累积。名声的累积，是一个多愈多、少的愈少，迄款的社会现象，就是咱所讲的 M 型效应。M 型效应，我常常伫我社会学的时阵，甲学生在讲有真济组织是安尼，伊用教会来讲，教会若大间，人就哪，人就多，人若多，啥物就多。奉献就较济，奉献若较济，教会伊的经常会较加添。若安尼，教会会当办搁较济活动，这个活动会当互搁较济人愿意来教会。结果咧，有真济细间教会使徒，嘛受到差遣，毋是差遣，受到吸引来到这个教会。所以有可能大间教会就愈大间，细间教会咧，那稀微。这个叫做 M 型效应，总是。伫信仰、伫神学的眼光，我讲的是社会学，总是伫神学的眼光中间，马太效应，伊所指的就是寡妇的忧烦。恁会记这个故事无？伫列王记下卷，以利沙伊去到伫一个城内底，有一个寡妇，伊去投靠一个寡妇，伊甲寡妇讲：你有迄个面粉会当甲我做饼无？伊讲有啦。无你从你的油吼，你会当底油的物件拢甲摕出来，所以就开始安那，开始倒。原底一点仔油会当倒成所有伊摕出来的容器，所有的物件伊拢倒满，搁有无？没有了，油就安那无去。什么叫做马太效应？今仔日我愿意将这个油倒出来，那安尼所有底油的物件拢会得到满。遐日姊妹，你捌听过5块饼2尾鱼的新食无？5块饼2尾鱼的新食是会当讲是整个华人地区第一出名的故事。迄就算无信耶稣的人，伊嘛知讲这个故事生做啥款。这个新食会当成立是因为咩？是安怎？这个5块饼2尾鱼的新食会当完成，就是因为有一个人愿意将伊的5块饼2尾鱼刻出来。迄个囡仔刻出来了后，5000个人得到祝福。16世纪宗教改革，伊塑造了基督教的教义甲结果，而且改革了后的教会重新强调宣教的使命，所以19世纪了后，成做宣教的世纪，用无共款的方式来实践宣教，包括社会，包括推动教育、医疗、文艺事工。遐个姊妹，恁知影无？台湾人对好的宗教是安怎理解？今仔日咱免台湾人宣告，说哎呀，我现在在创啥？反正宗教都是劝人
苛刻人什么？苛刻人做好嘛。宗教都是劝人为善，对不对？那呢，台湾人要怎样理解什么叫做好？啊，就是普求做咯。所以，一般庙内底，因若是有在做社会救济，有在做社会服务，迄间庙伊的营收搁较济。若是有在做迄款的迄个救济，那呢，迄个庙搁较兴。台湾人对好宗教的定义就是道德。什么款的代志是道德？就是有好的感情，有好的社会服务。认为什么款的教会才当吸引人？咱的教会是毋是会当互人得到讨棒？伊的重大是毋是因为咱所传的道理来得到自由？教会爱有见证。我常常甲我学生讲，基督徒这三个字，毋是干那一个信仰的身份。啊，我是信基督的人。基督徒这三个字，应该是一个社会姿态。哎呀，基督徒较袂讲白菜，基督徒较袂骗人的感情，基督徒较袂讲怪。因为人对基督徒有一个期待，基督徒较袂去驶紧车，较袂去讲歹话。改革就是要互教会继续有见证，互所有人从前风闻有你，如今亲眼得见。过去干那听见有你，当我会当看见你。伊看到什么人？伊看会到耶稣吗？伊看会到上帝吗？伊看到什么人？看到咱，伊看到咱，所以伊过去敢若听到耶稣的故事，当看到咱来来实践耶稣的教示。教会要怎样重新得到社会认同？非基督徒毋茫对咱身躯顶来看到什么？基督讨放咱，叫咱得到自由。这个自由毋是我自由意志，迄款自由意志无受到束缚的自由，是去有圣神的引带。是圣神的引带，互人得到自由。有一个海边啊，常常会出事故，海难出事故。有一群人有真有一真讲，这个所在吼，常常有事故、有海难，所以吼，我爱伫这个所在吼来拯救性命，所以因成立了海难救援队、海难的救援队。果然。每一届有海难发生的时阵，因拢会当及时来救一寡人。渐渐因的好所行，来吸引真侪少年人慢慢来加入去，所以变成做海难互助队，原底是海难救援队，变成做海难互助队。啊，因为海难毋是逐天发生的，所以大家斗阵久，啊感情嘛袂歹。啊，所以无海难的时阵，啊，就开始办一个 party 啊，伫迄个所在开始来佚佗，慢慢伊变成做海难欢乐队、海难欢乐队，大家真欢喜办活动，后来哪亲像愈来愈无海难啊？会敢真正是无海难？啊，是因为因已经袂记得因原底起做这个 team 的起头。因袂记得因是安怎要来成这个海难救援队，因已经听无、看无真正在地需要。教会改革在伫圣经，咱爱透过圣经，透过圣神，将圣经带入来改革，然后将教会带转来到圣经。做今仔日第二段圣经节，记载伫路加福音第4章10节到19节。主的神伫我身躯顶，用油抹我，叫我传福音予送向人，差遣我宣告受掠得到讨棒，痴迷的得到看见，受压迫的得到自由，宣告上帝欢喜人的喜年。这是啥物人讲？啥物人讲？一开始啥物人讲？迄毋是耶稣头一个讲哦，以赛亚，先知以赛亚讲，主的是临到我，因为伊拣选我。耶稣伫加利利嘛用即句话来开始伊的宣告。伫罗马帝国占领的时代，耶稣选择甲受苦，
受压迫，伊的内心丢毒的人徛做伙。耶稣甲遐会失去土地、失去自由的人徛做伙，受到圣神的感动，伫压迫甲绝望中间来宣扬五万甲改革。所以咱回头来看即句话，什么叫做受掠得到讨报？受什么掠着？互着重大罪恶悲伤所捆绑的人，要互因得到讨报的福音。什么叫做痴迷得到看？就是看无真理、看无希望的人，要互因看到五望。什么叫做受压迫的得自由？就是受到迫害、受到无平等对待、受霸凌的，互因搁一届得到自由。什么叫做宣告上帝欢喜人的喜年？就是互人知影，所有人拢爱知，因是上帝的囝儿，是上帝所喜爱。教会爱改革是什么款？咱来理解一个真出名的德蕾莎修女，伊自少年就伫印度加尔各答迄个所在开设临死之家、濒死之家。所修的拢毋是迄个上等众生，其实上等众生拢袂去伊遐啦，拢是去人所无爱、人所弃杀伫印度下等众生。就是包括费舍、首陀罗，甚至达利特，迄款无人爱，迄款的众生的顶人，无偌济，而且咧，无偌济印度人因为特蕾莎伊的付出来改信基督教，所以有真济人来到伊的濒死之家了后就死去。无人因为无几个人是因为特蕾莎伊所做的代志来信仰、来信基督教，伊嘛毋是为着和平奖、诺贝尔和平奖来做这个代志。伊摕着奖金，随时搁放入去迄内底来叫帮赞颂向人，总是伫所有的人的目睭中间，这个就是基督。因对伊所作所为了解着什么叫做基督。咱哋姊妹，什么叫做圣神的宣告？咱讲着，咱爱就是对圣神来得到自由，咱互所有来就份咱教会人来得到圣神的自由。什么叫做圣神的宣告？圣神的宣告是挑战咱，叫咱毋通安于现状，莫互咱敢若亲像现在安尼，耶稣所传的福音，就是要来颠覆、要来拍破社会迄款的特殊。各位，恁有仰望上帝神伫恁的身躯顶无？恁有仰望上帝神现主是降伫恁的身躯顶无？那呢？当咱甲受到边缘化、失去权力的、痴迷的、遐个弱势族群、贱民，还是妇女、囡仔带斗阵的时阵，上帝神徛伫咱的身躯顶。当咱关心遐个因为世间的重大受压迫的人，当咱服务遐个性命受到威胁的人的时阵，主的神伫咱的身躯顶。当咱甲大地、甲这土地结连，用喜年的精神来保护上帝创造的时阵，主的神临到伫咱的身躯顶。当咱做教会透过普世全球的组织，甲所有看宗教的迄款的同伴，做伙来追求人权、和平、公义、和好的目标时阵，主的灵降临伫咱的身躯。伫约翰福音第15章第2节，耶稣有2支家刀。耶稣有2支家刀，一支大支的，一支小支的，专门来对付基督徒。恁知无？有2支家刀专门来对付基督徒。大支的就是无结果子的葡萄枝啊，加蛋散。啊，小支的就是要对付会结果子的葡萄枝，甲伊修理清气。这耶稣有2支哦。大支的将无结果子的枝加蛋散，小支的去修正会结果子的葡萄枝。一支是要剪除，一支是要修正。耶稣讲：既若属我的无结果子，我就要加去；结果子的，我就修理，互伊清气，通结搁较侪果子。安尼是妹，咱就结2款的果子。头一个叫做圣神的果子。记载伫加勒太书第5章第2节，
二款叫做福音的果子，记载伫罗马书第1章13节。这两款果子中间有关联，因为会当结圣神果子的人，伊才有可能结福音的果子。咱的干事家芳姐甲我命令讲，我袂当讲伤久吼。我原底是按算讲1点钟，伊讲袂使，干来讲25分钟。所以，伫这个所在，我来做一个结论：毋望上帝将圣神的改革、圣神的宣告的心，放伫咱所有人的心，互咱会当透过咱的厝边、咱的亲情、咱的同事、咱的偏乡族群，甚至到海外的机构，透过生命的见证的宣告，互人了解。要当咱宣告时阵，咱家己更加了解，什么叫做教会本质，找到不断更新的意象。台湾新学院，伊用虔诚、知识甲宣告来做教育目标。所以，请咱会当继续甲阮做伙同工，做伙将这个宣告的意象、宣告的动作，甲分享出去，甲阮做伙同行，甲上帝做伙同工。上尾要来讲一个咧，我的上细汉囝拄啊去做兵，10月初7，伊去做兵。今仔日拄啊放假倒来到厝，看到伊倒来时阵规个头拢光头看着就想着我过去我咧做兵的时阵，我以前咧做兵的时阵是伫凤山，伫迄个所在我是伫凤山的中正预校、中正武校伫咧做军官，因为摕着博士了后，就直接伫遐才做兵。我这个人安怎讲，真机车，我这个人做代志你讲顶真啊，真吹毛求疵啊。所以有时阵我带遐少爷兵，我遐出来学生以后拢是要考军校的。中正预校毕业了后，就要考3军官校，陆军、海军、空军，还有政战学校。所以我对因的内部要求真严格。所以因若迄个批煮无亲像迄个四角的豆腐，都叫我掀开。因的迄个钢杯内底摕物件，若无放无整齐叫我踢走。所以我同体拢讲会菜牌，我遐个囡仔拢叫我机车牌，很机车。我学生我同体也讲会菜牌，咱拢是义务役的，1年10个月尔，是安怎遮尔顶真？到遐囡仔互你这小真硬着来。我讲你毋知，因为我拄生囝，因为我的囡仔，我第2囝，我伫我要退伍进前出世，我有算过。当伊18岁时阵，这个囡仔拄正做是旅长，也是有的是营长，有的是旅长，甚至指挥官。我无爱我的囡仔，以后伫一个凊菜的长官下面，伊的性命无得到保障。所以今仔日我毋是为着我家己起毛钱养，起毛钱好，我要来找因的麻烦，毋是，是因为我的囡仔以后伫因的手头咧做兵。为着我囡仔的安全，我会要求我的学生。你姊妹，咱现主是有真好的牧师，包括黄牧师，包括嘉玉牧师，搁有朴牧师等等，搁我一个真好的同工，迄个凯丽老师，嘛伫这个所在。咱有真好的牧师伫这个所在，毋过我相信，这牧师渐渐会有年岁大，当恁的逝世，是毋是嘛需要一个好的牧师来引传？今仔日，咱若认为讲，这个信用是妥当的，这个信用是好的，咱是毋是嘛应该为着咱的逝世，咱的后一代备办好的牧师？那安尼，有一句话安尼讲，什么款的关心会造就什么款的神学院？什么款的神学院会培养什么款的牧师？什么款的牧师会起造什么款的教会？咱这人教会是受上帝欢喜，有见证，总是有缘有责任的教会。我相信，咱愿意咱的教会源源不断、生生不息来得到好的牧师的引传。
我嘛相信，当咱的时势出外时阵，伊嘛会当拄着一个，亲像咱的教会遮尔好的牧师迄款的引带。那安尼，请咱做伙来支持新学院的事工，毋是干那为着宣教，更加为着咱的时势后一代信仰的追求。咱三甲来祈祷。第，阮的上帝，阮感谢你的恩典，因为你亲身对天顶来做宣教师，互阮了解教会爱如何来改变。主，今仔日阮纪念宗教改革，我嘛纪念你自天来互阮改革的心志，互阮会当明了要怎样透过上帝你所讲、你所传、你所做来改革阮的教会，互阮的教会更加成做互上帝欢喜、祝福有意向的教会。主，恳求你保守，互阮搁一届思考，阮已经习惯的礼拜，阮已经习惯的崇拜，阮已经习惯迄款的道理，互阮搁一届来思考，要怎样将这阮所听所讲的，会当传出去，互阮的市民隔壁，互阮所关心的人，互阮找到阮的安尼师母，安尼祈祷奉主所赐名求，阿门。咱来吟回应诗，圣诗533首，533首，我真爱讲这故事，请咱起立来吟全首。
请坐。下面是公道的时间，咱有3项代志要伫遮来祈祷。第一，为着咱新选出的长老、执事，以及2026年教会事工研讨会的举行。第二，为着持续宗教改革的精神甲信仰的实践。第三，为着尼西亚圣经1700周年举行的神学大会。最后要请王雅玲执事祈祷来结束。即时，请咱同心出声来祈祷。听阮的天父，愿感谢你兴起阮教会长老甲执事，恳求主保守因有能力甲智慧，伫服侍中遵探主你的旨意，有信心充满中执，互大家同心合意，互相扶持，成做牧者的帮赞。感谢主，因带阮伫逐项事工的进行有主满满的恩典。刷了，阮要组织做伙讨论筹备明年的事工计划，互阮有稳定敬畏的心来到你的面前，同齐服侍荣耀主的名。感谢主伫历史中兴起宗教改革的人，互教会带来更新甲复兴。阮嘛求主伫今仔日继续做工，求你光照教会，互阮看见家己的无够甲软弱，赐阮勇气甲智慧，毋惊艰难。坚定保守福音，伫生活中活出爱、公义甲怜悯。今仔日，阮要为着尼西亚圣经1700周年神学大会来祈祷，求你互因有智慧，搁看见尼西亚圣经伫现代意义。伫这个世代，阮看见教会真侪挑战，求你帮助因伫讨论神学议题时，有谦卑三听的心，互所有教会伫基督内面同心合一。愿的祈祷拢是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阿门。即时来奉献。
请咱起立来吟奉献诗。请坐。咱来看今即个周报。10月份的特别长老是张乃群长老，11月份的特别长老是王永德的长老。咱有一项代志要先来报告，就是今日咱教会是中央节。咱要伫遮来发中央节的礼券，予70岁以上的长辈请咱书县的执事来到协助来发这个礼券欧阳妈妈有来无？好这个会伫咱报告的时，请咱的书县的执事来发这个礼券咱若70岁以上的长辈，请你小举一个手互因才较好来发安尼。报告的事项，第一项宗教改革的纪念主日，10月31是宗教改革的纪念主日，是纪念1517年10月31的宗教改革运动。咱教会的创始者，这个约翰加尔文伫宗教改革运动的时，用教会是建立伫圣经上帝的话基础顶面，做咱改革的指标。咱今日持续用上帝的话来起造教会。第二，今日是台湾新学院的奉献主日，感谢蔡移民校长伫第一场礼拜的讲道甲请安，请兄弟做伙来关心奉献甲代祷。即时请咱拍扑来多谢蔡牧师伫遮的敬多谢。咱第二场礼拜，咱有要请韩国的宣教师胡根英牧师来讲道。第三，咱长老执事当选的公告，咱伫顶礼拜10月19中级的改选合会有选出今年度的新任长老执事。这个任期是对2026年1月7日开始，到2029年的12月31日。小会定伫明年第一主日1月7日要来举行就任的典礼。咱称呼敬请省略。新任的长老是柯世忠、陈明德、蔡仁杰、谢玉贤。执事是郭玉湾、廖丽香、牛乃如、刘乃如、地立中、甲张友全。第四项今年是尼西亚圣经1700周年的发表的纪念，做尼西亚圣经做咱教会共同的信仰告别。那普世教会的神学家伫10月22到30伫埃及的亚历山大科普教会举行神学甲纪念的大会。咱教会连永文教授是普世教会协会信仰甲教制委员会的神学家的委员有前往参加出席。咱请为着地牧师甲大会举行来代祷。第五项，咱教会有一寡对外的奉献，包括香港妈妈东门教会花莲关武乡的奉献已经截止。感谢兄弟的奉献请持续为着这来代祷。第六项，咱圣经学校今日有正常上课除了这个教会基础民防课程暂停一遍以外请兄弟踊跃来出席参加。
第7项，咱伫11月初1要举行2026年度时间的研讨会，请咱新任的长老、新旧任的长老、执事、会长、队长、小组员同工来出席参加。时间是11月初1拜六上午8点10分报道，8点半要开始。地点是咱的小礼拜堂，上午专题演讲，下晡有各部门的会议甲中执会。第8项，守护台湾的祈祷会，咱伫拜5暗时7点要伫遮举行守护台湾的祈祷会。第讲是华义正牧师，分享是赵牧民牧师。第9项，咱有一个人权电影10年，这个是10年前伫香港有放映，详细内容请咱家己看。时间是伫11月初2后礼拜下晡3点45到6点伫遮来举行，伫小礼拜堂来举行。有施成文医师甲黄国才艺术家会伫遮来做讨论。第10项，一个公共论坛，公共论坛主题是大罢免运动的回顾甲省思。主讲是何明修教授甲林宗宏研究员。时间是11月初2暗时6点，伫即个大礼拜堂遮。详细请咱家己来看。第11项有一个演讲是伫诠释与顺服，讨论伫教会的性骚扰甲关系。时间是11月初1拜六下晡2点到4点半，是伫固定教会来举行。讲员是郭雨欣传道。有关团契的消息，青少年园地开会的通知、告解消息，以及顶礼拜的出席甲奉献，请咱家己来看周报。即时要请咱的牧师黄牧师来介绍甲请安。伫遮来介绍咱中间的来宾，首先来介绍是对巴西来傅仁玲牧师，傅牧师请起立。伫巴西的信心教会，多谢。另外来介绍是第英杰，是伫美国 NASA 退休的工程师，来请起立。过来介绍是对大陆来David Jin， 唔知伫倒。过来介绍是黄宏勇，对这个中英和迄个真理堂来，欢迎。咱也甲咱的兄弟彼此请安，愿上帝赐恩，甲咱每一位三个弟弟。咱来念上营圣诗398首，愿咱救主耶稣基督。临时后要请蔡牧师来祝祷，请咱起立来念全首。安去，愿上帝平安，包括一切人所会想，
伫耶稣基督中间保守恁的心怀意念，各愿全能的上帝、爸囝圣神的恩典，甲恁的顶面常常甲你伫地，对这点到因世代无尽。阿门。请坐。绿岛散会，今早起第一场的礼拜到这。